先給不了解情況的小夥伴簡單介紹一下上次發生了什麼事情啊。在守望先鋒公布全新英雄安然之後，玩家們虽然覺得他的臉模很好看，但是他的臉模呢卻和朱諾、雾子这些英雄過於相似了，辨識度有些不太夠。但很快呢，部分西方媒體和激進人士把事情給帶偏了方向，把正常玩家給當成了槍使。像 Kotaku 和 The Gamer 這樣的正確遊戲媒體紛紛發文，把原本只是建模相似的問題誇大成了所謂的建模幼態化和所謂的不符合新女性形象審美的這種莫須有的罪名，把討論從玩家對於不同審美的需求轉化成了角色必須維持政治正確的論調。後來啊，連安然的配音演員也下場加入了這種帶偏的聲音，呼籲修改安然的外形。最終暴雪做出了回應，宣布會在第一賽季調整安然的臉部設計。這個事情當時引起了不小的風波，我本人也是出了一篇 Light 快剪視頻，對這個事情進行了報道。當時我在視頻裡就說過，大家稍安勿躁。我認為這個總監的回應裡面並沒有提到他們修改安然臉部造型的修改方向，並沒有說他們會向着所謂的 DEI 方向修改。而且就從新出的这幾個角色的反饋來看，我並不相信他們會蠢到真的把安然這個角色給改醜。他們做出了這種模糊的回應啊，反而很聰明。現在看來啊，暴雪的開發人員還是知道自己的受眾到底是誰的，沒有讓玩家失望。改模之後的安然給我的第一印象就好像是根本就沒有改，但如果你仔細去看的話，還是有那麼一丟丟的微調的，確實讓他看上去更加御姐了一點，和我上次提到的觀點完全一致，那就是改完之後他依然必須符合這款遊戲目標客戶群體的審美，它可以變，但它必須依舊足夠好看。但是就是這麼一件玩家和官方都得到了自己想要的結果，有着皆大歡喜結局的這麼一件事情，某些激進人士呢，他們又破防了。至於上次努力推動這次改模的那個英文配音演員呢，他上次高調的宣稱啊，安然應該勇敢的去改變審美標準，而不是像現在這樣沒有鼻子。結果現在安然的新模型並沒有朝着他所希望的方向修改，結果他還是在社交媒體上宣布了自己的勝利。所以今天呢，我們就来看看各种激进人士啊，他是如何破防的，以及这位英文配音演员的虚伪嘴脸。大家好，我是老九。安然的新模型公布之後啊，首當其冲不滿意的就是我们的老朋友臭名昭著的 Kotaku。他們發文說道，守望先鋒安然重新設計的風波已經落幕，但是部分玩家仍然感到失望。這條帖子底下直接就有人回復道，我幫你們翻譯一下，Kotaku的意思是這個角色的新造型看起來不夠跨性別。我不知道為什麼這幫人特別執着於安然的這個鼻子。暴雪已經把安然改得夠成熟了，你要知道安然在設定上只有22歲，也就是大學剛畢業的水平，但是這幫的歐美的魔怔人啊，卻覺得遠遠不夠，還覺得鼻子不夠大，不夠貼合動畫。比如說這位啊，他的鼻子呢？我們這是認真的嗎？把他的眼睛縮小，加了2個臉部的塗點，再把眉毛稍微微調一下，這就完事了。還有這位啊，抱歉，我覺得我對這次改動不滿意。老實說，感覺你們只是做了最基本的工作。我知道有的人覺得不錯，但我本以為它會更像動畫片裡的樣子。又或者是這位啊，我就直說了，這次改動真的遠遠不夠好，他看起來還是不像安然。我不管你們多想替暴雪洗地，他們做的也不過是最低限度的改動而已。然後是這位，所以我們要去迎合這種平庸嗎？設計我們都已經替你們做出來了，你們只需要照着抄就行了。然後啊，這就是他所謂的設計。要我說，你可拉倒吧，你們設計的這個臉模根本就和原來的都不能比好嗎？暴雪這次能夠真正站在玩家一邊，沒有受到你們的蠱惑，根本就是大快人心。看到你們這群搞政治正確的妖魔鬼怪破防啊，真的是太爽了。你們自顧自的把自己當成審美的裁判，把玩家對於角色建模的真實期待曲解成所謂的不夠進步，而玩家真正想要的只是角色好看、辨識度高、多樣化的漂亮而已，而不是迎合你們的那一套西方意識形態。暴雪這次非常罕見的做對了，他們沒有被你們牽着鼻子走，沒有盲目的迎合所謂的多元化標準，而是站在了守望先鋒這款遊戲真正的目標客戶群的立場上，把角色做得更符合游戲本身受众的審美。安然的新模型整體上更自然、更成熟，也保留了原來的特色，這就是玩家真正想要的改動。順便一提啊，DEI 在遊戲產業
就是毒瘤。它不僅仅是让游戏角色变得更丑这么簡单而已啊，而是会影响游戏開發的方方面面。那種非常脫離群眾的遊戲開發者所身處的那種有毒正能量的環境，和大量 DEI 員工所秉持的那種所謂Everything is gonna be alright 的這種不用對任何事情負責任的價值觀有很大的關係。然後說真的，這件事情從頭到尾讓我感到最惡心的，其實還真不是那些激進人士。搞 DEI 的這些人啊，這些年一直都是這樣，我們都快習慣了。我最看不慣的其實就是那個英文的配音演員。我來幫大家捋一捋他在這件事情上的這一波操作啊，可以說是驚為天人。我靠！事情的最開始，他在社交媒體上發視頻，大義凜然的說什麼安然的設定裡有一個所謂的什麼無聲的承諾，說是暴雪要去挑戰當今媒體裡那些泛濫的審美標準，去對抗那種把鼻子磨平、把臉劈瘦的所謂病態審美。說什麼安然的初始模型不符合他在設定中的性格。 There was a unspoken promise that said we're going to challenge the beauty standards plaguing and ransacking media these days, right? The Ozempic chic, the contour your nose, you have no nose, the tiniest nose. And I think because of that precedence, people feel understandably let down. 最後竟然還振臂一呼，說什麼他自己甚至願意為此付出生命。好家伙，就那個氣勢，我當時還以為我靠，這激進群體又出了一員猛將啊。然後呢，等暴雪把模型改完了，改完之後安然的模型是個什麼樣的審美方向呢？答案就是安然依然好看，它依然符合守望先鋒最龐大受眾的審美，絕對沒有往那個所謂的挑戰傳統審美的方向走一步。結果他卻大言不慚的在暴雪改模的公告下面留言，原話是這樣的：謝謝你們做出這個改變，它的新模型實在是太驚豔了，你們做得太好了，尤其是在技術限制的情況下，我非常開心，非常感激這件事情發生了。不是姐姐，您之前說的挑戰審美標準呢？那個所謂的無聲的承諾呢？那個安然的鼻子呢？怎麼全都不提了？真的是一個字都沒提。暴雪給了你一個根本不是你期許的安然新造型，你怎麼就能立刻宣布勝利了呢？很多網友和我是一樣的感受，就比如說這位啊，這說不通啊！他之前大肆宣稱要去挑戰充斥着整個媒體行業的審美標準，還提到了所謂的減肥藥式的病態審美。可這次的新設計怎麼就成了打破審美標準了呢？聽起來他只是沒得到自己想要的東西，現在在找台階下而已。又或者是這位啊，這怎麼能算是打破困擾媒體的病態審美了呢？這真的是這位配音演員想要的效果嗎？這個結果看上去完全偏離他原本的訴求啊。還有這位，還在說什麼他們把它變得更漂亮了，哈哈哈哈哈！這張圖才是你真正想要的吧？最後總結一下吧，暴雪這次的處理方式就像我上次說的一樣，其實非常的聰明，既回應了部分輿論，又沒有偏離自己核心玩家的審美期待。果然神秘東方的漫威爭鋒帶來的審美衝擊是不小的。安然的新模型既保持了辨識度，又微調的更自然更成熟，玩家滿意，官方也沒有被帶偏方向，整件事情在許多玩家看來就是皆大歡喜。至於那位高喊着要挑戰審美標準的配音演員嘛，可以說他的這一系列操作完全就是暴露了他的虛偽嘴臉。喊得最響的人未必真的關心角色本身，他在這裡唯一關心的就是自己能不能攀上這件事情的熱度，能不能在網上刷到存在感。他先借着玩家對於建模相似度的真實不滿蹭了一波熱度，然後又拉着 DEI 的那幫人幫他造勢，把玩家帶偏，到最後改出來的結果跟他要的完全不是一回事的時候，他還是厚着臉皮宣布自己贏了。不僅僅是普通玩家，連那些正確的魔怔人都被他當成工具用了一遍，都被他當成槍使了，就像我上次封面的標題一樣。OK， 那麼今天這期就到這裡，我是老九，我們下期節目見 ，peace。這特好 I don't give a damn。我天，我觉得我是帮你省了100万，天哪，特好特好，你看你自己看。